在这种充满古风的环境下吃麦当劳，感觉真的不一样。我就问你们羡慕不羡慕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雨静妹妹，今天带你们看看洛阳限定的古风麦当劳有多绝。走，4月赏花洛阳城。哇，麦当劳这个桌子也太好看了吧！上面有牡丹花，还有洛阳，这边还有赏花攻略，店的周围都贴满了牡丹花，居然它的 logo 也和牡丹花结合起来了，哎，太棒了！先吃个圆筒吧。它现在正好有穿汉服到店圆筒买1送1的活动，穿汉服出来玩的小伙伴们一定不要错过哦！我点的东西都好啦，这个是麦当劳的新品龙虾风味鸡柳，然后我还点了一份只有花卉期间才有的赏花套餐。现在好像这个龙虾风味鸡柳，他给了一包这个龙虾风味调味料，给它撒进去，撒好小料了，把它摇一摇，摇均匀，看上面这个料裹得真的超均匀。它整体口感偏辣，就是这个鸡柳已经很好吃了，没想到这个料是点睛之笔，真的很不错。吃我的赏花套餐了，先吃个麦辣鸡腿堡。突然想到一首歌，就是那个麦当劳汉堡，吼吼吼，麦当劳薯条。麦当劳的汉堡真的用料很足，一口下去真的超满足。这个麦辣鸡腿堡真的很经典，不用我多说了吧？真的从小吃到大，在这种充满古风的环境下吃麦当劳，感觉真的不一样。我就问你们羡慕不羡慕？打卡拍照也很出片，随手一拍就是国潮大片。最近在洛阳的大小朋友千万不要错过麦当劳这波古风联动。最后偷偷告诉你们，青岛路餐厅重装开业了，快来打卡吧，拜拜。